我哋翻到4年前嘅星夢傳奇，邀請我哋3位一齊再次做夢時學會飛行。如花火，好想給世界送上最驚喜，燃燒的一剎，夠痛快自信已準備，成為耀眼傳奇，明瞭1分1秒，從不等你，擔保青春不悔就要高飛，如星火，好想將世界再次連繫一起，明天的一個我與昨日我相比。